不过他得意一件事情哦，我先请教瑞德哥，他得意什么事情？他在周末的时候有一个活动啊，台湾选择之友会受旗到了屏东嘛，他说谁说我跨不了浊水溪，我高屏溪都跨过去了。那一场的规模，我觉得要委员来评论，这样不公平啦，因为民进党你们的这个组织什么的，没错，他大概就是400个人左右，然后公告就昂声的哦，没办法评论，林金杰的意思。王瑞德去绝对超过400人，我至少应该要1000-2000人以上了。那么那一场啊，当然是这个柯文哲他不服气，说因为董事长开讲那时候说取消的原因是因为1800个人只有660名报名嘛，然后跟你这个耐了半天你们也不理我，最后我决定就把你停掉这样子啊，所以他不服气说啊，好像他跨过这个浊水溪没人啊，所以他说我现在跨过高屏溪也都有人啊，够一。在屏东400都安尼呛声，嘿啦，那国民党2万的已经呛到鹅銮鼻啊，嘿啦，赖清德40000的可能掉到太平洋啊，就是这个样子，什么意思啊？欸、我觉得郭董可以用鼻孔看他了，因为郭董之前昨天在骂办那一场，400很惊人呢、欸，呛声呛到叫你大声的地方了哈。包括他们那个低标是如此的低啊，那么伊最主要是要艺术的工匠，我唔是无人啦。其实为什么以前好像叫做四趴洞？因为推出来的候选人四趴，得票就是四趴。当然，因为你民众党就是把说民众党是一个倒金字塔，所以所有的这个资源跟所有的那个吸引力干什么都在柯文哲一个人身上嘛。所以柯文哲就算去帮他的这个候选人加持，去帮他站台，去帮他扫街，拢无好，包括高雄市长候选人拢赶快嘛。这是我们所得到的真实的结果，这是科学，好，这是科学嘛。所以呢，他这样讲其实是安慰自己啦。不过。我突然间找到了柯文哲过去的一段东西，我念给大家听。这辈子我从来没有做过自己想做的事。我念台大医学系不是因为自己想当医生，是爸爸帮我填的志愿。结婚是我妈替我相亲，至于要生几个孩子，是我太太做的主。甲我讲一句话，你知影我伤太太的心无？你不是因为爱恁太太。嘿，老公对太太想好想爱太太，除了我不知道，王定宇还在旁边喘呢。我这样坦白了，为什么？你哪去攻击官伟？你攻击官伟先？你知道陈佩琪听了有外伤心吗？你以为柯文哲心目中陈佩琪他心目中第一个最爱的女人吗？我长期观察他，我对陈佩琪觉得其实有时候都觉得对他有点不舍。为什么呢？其实在他心目中第一个他最爱的女人是他妈妈，是柯文妈爱妈妈也没有错。爱妈妈也不没有错，但问题是母爱跟夫妻之爱是不一样。我们现在讲的是那个天平了、那么当然了，他会这样讲，因为必须要太太要出来救驾。果然，陈佩琪后来脸书好像有发一篇文章吧？好像我记得他有发一篇文章。我每次看到他出来发文章就有点难过哦，为什么呢？平常时没有看到你对太太多好，但是问题是你大概出代志，东西太太出来跟你斗三讲，对，东西安呢都是这样出来救驾嘛。那么至于柯文哲到底是不是从女，维龙你讲的，高年前你嘛讲你茉莉啊，对不？维龙你讲的，伊讲你拢往我四年前讲的话，五年前的讲话来讲，你即马奖金，你美人是高，美人是太监呐，你就是这款人。我跟你讲坦白的，你柯文哲就是这款人。就算网络流量负评太多，所以勉为其难，脸书道歉，那又怎样？过一段时间我阁讲，无你是要安怎？但是我告诉各位，有没有影响？真的有影响。如果没有影响的话，柯文哲不会这个样子。那么事实上，你要知道，郭台铭什么代志拢爱袂做，伊也袂宣布，伊袂参选哦。他在四卡度的民调内底无管，伊的四卡度的民调对吧？哈，10.7，最离现在最近的哈，10.7，侯友宜13.2，柯文哲17.7，赖清德29。按个我来讲，郭台铭什么代志拢无做，伊三个候选人全部拢叫应用到。如果是三卡都，赖清德33.8，柯文哲24.9，侯友宜15.6，连侯友宜都被他拉的2点多去。我跟你讲，我们知道国民党那数学是多少老师教的？数学你知道，算计无师傅，加减算的有，不是加分就是减分嘛。你连侯友宜都会被郭台铭在没有宣布的情况下给拉进来，你就拉走2点多%，连赖清德都拉了3-4%，柯文哲影响最大20%。可问题是够于你要讲几个代志？柯文哲的民调长期以来大概在18%到22%之间呢、啊，
都是这样子啊，伊只是了不起回到他的基本盘。你国民党有在调解伊的十八趴、二十二趴，规个又走嘛，无可能的代志。尤其是侯友宜嘛，你怎么会幻想你的民调回到第二名，可以威胁第一名的那个赖清德？你是有什么底气？你攻击官委，你现在我你要讲讲几个代志？郭台铭不是三个都拉而已，一拿出来料，很多国民党的这些深蓝的，有可能规个拢有在落。因为在他们心目中，因是无法度去挺这个身功侯友宜的嘛，那因要挺的人当然嘛，已经无，起码没出来，没出来先变的对啊嘛。够，如果连国民党的花莲县长徐祯蔚都拒绝来参加全代会，他却到这个，他却在花莲迎接了哈，迎接郭台铭啊，迎安的哈，意思意思问的导游嘛，是个登记嘛对吧哈？然后呢，你看那个热情哦，丰年祭，你起码无得个党纪处分哦。现在都不能党纪处分哦，就算叶源之坐第一排，你都不能党纪处分了。为什么台上主持人叫做徐巧芯呢？问题就在这个地方嘛。万一他战鼓勒下去了以后，我不知道他会不会这样做，我不知道，因为在场我们没有一个人像郭台铭一样有2000多亿的身家。好野人的想法跟他们无同啊，一几世人就差这一关而已了。你们这些人一直在刺激他，还一直用那个什么国民党深蓝的罪人呐、中华民国的罪人，一直刺激，一直刺激。本来柯林没有那么坚决的打算，但是被你们一直刺激的情况下，有柯林就冲过来，我跟你讲啦，伊有一个别人无的优势啦，伊一个人就使决定咧全台湾10000片的看板，他都付得起，92亿的鸿海的鼓励呢。10000片看板算什么东西啊？10万片啊，贵也拢野啦，太少了，贵也拢野，有这优势你无啊，对不？啊，你死狗啊！你讲他们嘛？为什么叶源之也去？什么人要你啊？郭粉、韩粉、柯粉，加区域立委、国民党家，我跟你讲啦，没有蓝白合，只有蓝白拖，拖在那边拖啊拖西人啦。为什么？国民党要自己选的深蓝的选举有通吃，无通啊分到你民众党啦。民众要你民众党选的有无吼？迄拢是国民党选袂掉的啦，拢捐款选举啦。啊，我问你哪来的合啊？尔虞我诈哦，你都有钱的。总统你来选，国民党来选，立法委员、立法议长席搞过半，你来选，你来做议长，我来做副的。啊，政党票对吧？吼，政党票我要投偶像，然后国民党还是投我这个民众党，你。动这柯文哲跟民进党不会算数啊？因为716其实还有一些后续的效应嘛，吼，然后最近在网络上疯传一个吼，这个年轻人很有志气。因为我唔敢许这样的愿望，一瓶200万拍谁？我直接跳过去，我冇可能讲我要买一瓶200万。100万我就跳过去了，买200万。好，来，因为怡翔你是算是 hit cool 位啦，所以你对当地的这个 房地产应该稍微相对比较熟悉一点，我先请你来评论哈。哎，馆长啊，这个余韵后面呢，他还是在讲我们的主张啊，什么居住正义等等，他还是觉得说他要帮他们有一些这个捍卫啦，所以呢，他就有一个记录影片哈。影片当中，他们就问了一个来参加的民众哈，那这个年轻人呢，他说现在年轻人要买房，台北市一坪大安区要200万左右，谁买得下手啊？我只能说他很高标哎，这位年轻人蛮有志气的，蛮有志气。因为我自己选区就大安区，大安区确实是台北市房价最高的地段了，这是毋庸置疑了。但事实上，我想大部分应该不会去直接去设想我要去买200多万一坪的新豪宅了。但是我觉得这个也背后反映着什么？背后反映说柯文哲参与这种活动、参与这种诉求，其实非常非常讽刺。为什么很讽刺呢？你台北市最高的房价就在台北市嘛，对不对？你台北市长。前台北市长，你8年的任期，你处理了多少的房价？你有让房价的这个涨幅空间舒缓掉吗？你有让更多年轻人买得起房子吗？没有嘛。